因讲少年人，恁了会无？因应讲无，伊就甲因讲，佮下望落去船的正边就会抓着，因就拍落去，因为拍到真济鱼，煞拖袂起来。耶稣所听迄个门徒，甲彼得讲是主，西门彼得。一个听到是主，因为脱目地，将外衫换掉，跳落水。其他的门徒因为因离陆地无远，约100公尺，就各船到规网的鱼拖换花，因一个上花。看到遐有火炭火，顶面有鱼，阁有饼。耶稣甲因讲：拄则抓到的鱼也归袂来。西门彼得爬去船顶，拖网起来，岸顶规网拢是大尾鱼，拢总153尾。虽然遐尼多，网嘛无破去。耶稣甲因讲：来食早顿。门徒无人敢甲伊问你是甚物人，因为因知伊是主。耶稣行上来，摕饼分互因，鱼嘛照安尼分互因。耶稣对上中国话以后，对门徒显现，这是第3遍。15节，因食早顿了后，耶稣问西门彼得：约翰的囝西门，你有听我赢过这个无？伊应讲：主啊，有，你知我有听你。耶稣甲伊讲：养饲我的羊仔囝。耶稣第2遍问伊讲：约翰的囝西门，你有听我无？伊应讲：主啊，有，你知我有听你。耶稣甲伊讲：牧养我的羊。耶稣第3遍甲伊问：约翰的囝西门，你有听我无？彼得因为耶稣第3遍问讲：你有听我无？就真伤心，甲耶稣讲：主啊，你逐项拢知。你知我有听你。耶稣就甲伊讲：养饲我的羊，我实实在在甲你讲，你少年的时家己下腰倒下要爱去的所在。毋过年老的时，你会伸双手互人绑，甲你拖到你无爱去的所在。耶稣讲这话是指彼得会安怎死来荣耀上帝。讲煞。耶稣甲伊讲：“来对话。”以上，这是要请咱本堂的牧师老应的牧师来讲道。伊要讲的题目是对失败要变成胜利。对失败变成胜利，这句话，阮两个谈遐超几步。这台语是要安怎讲？华语足简单，反败为胜。台语咧啊！台语是要安怎讲啊？对失败中得到胜利，也是换句话讲，输啊赢着，输啊赢，也是输去，这差足济呢。输去就去所以有人爱号这个名要爱输啊赢。咱三甲来祈祷，听阮阿爸，阮感谢你伫生活中。真正有真济会输甲赢，总是主，阮的输赢真正无重要，重要的是主你安怎看阮。你知你的囝儿中，伫生活中有主你的帮衬，伫失败也是成功，伫输也是赢的中间，主阮要轻调伫你，特别是轻调伫主你的话，你的应允。主，阮恳求你启示阮，互阮听了你的话语，开阮的心窍，
互阮听了明白，心内有决定，阁会当来行出来。互阮实行遮个主你的话，成做阮生活中的准则，成做阮生活中的帮助，成做阮生活中的胜利快乐。阮安尼恳求感谢，奉主耶稣的名求，阿免。咱知伫即几礼拜真世界真要紧的，有真侪人看这嘛吼。即个是啥物货？倒一个小字，敢知？科瑞哈我甲阮妈妈讲，妈，你敢知即科真厉害吼？哇，这啥？我讲这就是迄落科瑞科瑞对毋对？嘛是对啦吼，靠啥？靠主啊，靠你啊吼！所以有人甲伊讲，这啥物咖喱啦吼，因为 curry 有啥物意思？咖喱，所以有人叫伊什么咖喱小子哈，咖喱 curry 可喱就对啊啦。所以伫伊的下顶，最近真有名嘛吼，因为伊的队是搭一队勇士啊，有够勇无？勇啦吼，对当毋是今年勇尔，伊对当时开始勇，3年前哈。3年前伊是安那慢慢勇起来，所以真侪人爱勇士队是安怎？哎呦，伊都甲我差不多啊！真的呢，伊就是因为很平凡甲遮的球探不看好他，原来啦是安那？第一个，伊无够亲像人汉尼落，伊甲林书豪差不多啦第二个，伊即个面较适合去读神学院较无适合去拍球，因为不够安那霸气啦所以人讲伊足斯文。搁一个，伊的骹安那较无歹啦但是人讲伊有什么腿？玻璃腿是安怎讲？伊足够受伤的啦因为伊无够会弄所以人看伊做安那不够看。总是，伊是啥？伊的名做啥？克利啊！伊靠啥？靠主，所以伊的下顶头拢有一支金句，伫菲律比书安那写？凡是什么我都能，我靠上帝，无一项我袂话。英文伊讲I can do all things， 就是菲律比书4章12节。凡是加添给我力量的，我都可以依靠他，这样凡事都能做，是因为靠啥？科利，所以伊的名号做啥？科利。后面咱的阿孙会使号做科利科利，咱就会当反败为胜。这是3年前，可是去年咧，去年伊是足看好的伊的对勇士队有够勇的一路赢一路安那。赢，到尾安那赢输。去年赢输，咱的生活中有安尼无？应验无输，我著照你讲的上帝话会应验我著有影，我嘛洗礼，我嘛挖课我洗礼头蜜月期我安尼有够准的啦，我若见祈祷，上帝就听我应验哇！但是即马太会长，我人艰苦，我求的主你到底有听无？我伫个软心倒退的时阵，主啊，你到底伫倒位？伫今年中间，即2队，一个科利，一个做啥？另外一队做骑士队，有一个人嘛真厉害，总是安那。伫今年的中间 ，Curry 因队有来一个新的人，做 K 啥 ？KD 专门来 K 人的。总是一新来的人，这个 Curry 有一种疼，是对上帝来的疼。咱圣经中台语是讲了真好，我爱拍篮球，总是我安那爱你，也是我疼你，我疼你。这个科利，伊本着上帝疼伊的心，伊有一个牺牲的精神，互迄个新来的人，伊安那让伊表现
为着大家，为着上帝会听。今年伊应该有足好的成绩是安那？因为伊今年要甲人有交易年，要拍契约的年，伊爱有足好的成绩，总是安那，伊摕落来，无讲摕来，伊让伊新的人，互伊来发挥。亲爱兄弟姊妹，安尼即个考虑的考虑，伊是赢也输咧。伊个人无赢，总是安那考虑的主赢了，伊的队伍安那赢了。是，咱有通啊是有人生中有赢甲输中间，总是咱甲主来承认，讲主啊，我担我无法度。伫篮球，伫世界篮球，咱真熟悉即个嘛是上帝的小子，啥物人？林书豪。我拄好来，我会记5年前，迄阵啊那逆转胜啊，反败为胜，上尾几秒钟，咻，哇，冲起来！打伫即5年中，请问伊伫倒位？伫今年职业的即个篮球，伊甚至还阁无啥物送报，总是你若了解伊。伊犹原伫输的中间牵调伫主，伊犹原伫失败中间，伊仰慕主，伊无累志，伊犹原咧鼓励人。伫即几工的新闻，甚至还阁有人讲骑士队要安那要请伊，所以我嘛想一个问题：哇，若明年勇士队有一个考虑的，明年真诶骑士队有一个。林书豪嘛是安尼考虑的，主啊，你是要伫倒一边？亲爱兄弟姊妹，这搁一遍甲人讲，当咱祈祷的时阵，当咱咧找求主的时阵，主啊，你紧来徛我这边，也是主啊，愿你的旨意伫正，我紧来调整到你迄边。互咱的一生，互主的旨意伫地上会当成就的，哪像天日一样。今仔日经文搁一遍来讲，就是来讲即个一直失败，特别是即个彼得。咱即几礼拜拢伫看伫彼得伊安怎甲主相拄，对搞不清楚状况，伊就是甲主斗阵上好，其他拢莫管啦。主搁一遍甲伊讲，毋是安尼尔。毋是甲我斗阵就好，我要爱互你知我的心意，你着紧来我这边，毋通你甲我无共边，你伫撒旦迄边。若甲主无共边的真歹势，应验无事要讲，拢是甲主无共边，就是撒旦迄边。咱着爱定定爱豆豆检查咱家己，咱的决定是伫主这边，还是伫撒旦迄边？彼得伊的过去一步一步，拢伫一个所在，就是今仔日咱提比利亚湖，伫即个所在，伫古早就有即个记载，即个湖伫旧约就有即个湖，伫遮彼得甲主相拄几落遍，咱会想一项代志。今仔日经文有讲到，这是第3遍主告我来显现互因看。但是前2遍拢伫啥物所在？伫倒位？耶路撒冷呢？搁咱会记哩袂？伫前几礼拜、顶礼拜尔，伫即个最后的晚餐，耶稣讲啊，若要甲因相约，要伫咧倒等，即个湖，我搁活的时阵，我要先去即个湖的所在。可见耶稣早就甲遮的门徒讲。我要伫即个湖的所在，甲你相约，总是主体贴遮的学生。当伊搁活显现的时阵，是伫耶路撒冷的所在，就2遍显现。总是耶路撒冷离即个湖偌远呢？100多公里。是安那？耶稣要选遮，毋是伫耶路撒冷。什么原因呢？今仔日咱就要来知。主要搁一遍甲咱讲，咱伫倒位跋倒，咱要伫倒位要爬起来。
即个所在有真侪的记忆，就参记忆，就参像真侪人，即中风了后，即日本人因医生甲即嘛真侪医生拢安尼来做一个实验，就是当咱老的时阵，老人痴呆是开刀脑部开刀的时阵，那是上好的复健，就是去你上熟悉的所在。你古早常常听的音乐，你古早常常看见的人，你古早常常唱的歌，你古早常常食的物件。所以今仔日耶稣嘛是搁一遍伫即个所在，特别选伫即个所在，伊早就知伊的即个温度，伫伊上天，伊搁活以后，要安那来交代伊，要伫伊上天进前，伊要搁一遍来激励。会使讲，伫即个所在就是耶稣要交棒的所在。今仔日经文就是耶稣要交伊即个继承，遮个就是要继续伊头前的路，伊未完成，就是要伫即个湖伫旧约已经有伫民数记伊就有讲到即个，迄个时阵叫做基尼列湖伫即个路加伫个路加时阵嘛有讲，即个湖佫无共款的名，叫做尼撒勒，这台语毋知影哥尼撒好，就哥尼撒勒佫一个名或者啥物咱较知啥物加利利的海边共款拢咧讲今仔日即个所在的即个共款的名。就是伫遮搁一遍，主要亲身来扶持，而且要交代彼得过来要安怎做。即个彼得，伊一遍一遍经历，特别是经历耶稣要上十字架的时阵，3遍无认主。伊心内即个事是真艰苦，虽然有2遍的机会伫耶路撒冷。主显甲伊讲，伊已经过活，总是伊心内也是真感觉，真对主真歹势。就亲像我带一寡少年人，当因讲无使我要改，无使我无要搁，我无要搁迄个我无要搁算迄运动彩。咱知影最近新闻就是摕青工拼伫个咱遮中立。就是因为啥物运动彩嘛？你知影伫即马现代，真侪囡仔、真侪少年人，甚至咱中间可能有人嘛咧算电脑运动彩，一本书3000，惊到要下去啊！下次我不敢了，会当甲我斗3工袂？会使，甲伊斗3工。第2遍会阁来咧。会阁算袂？会啊，算有赢小看赢。第2遍会阁算袂？第2遍阁算变3万，变13万，变30万。你要阁甲斗3工无？买的人举手，没有一个。主举手，敢若主举，我无啦。即个青年甲130万，330万，要救也毋救。咱的主毋知用伊的方法来救，咱毋知，总是咱人就是亲像安尼，咱毋是干那伫个即个跋筊尔，咱嘛有减重的越减越重即顿食了。吃饱才有力气减重嘛，这拢撒旦的话退去。咱会一遍搁一遍讲主我后边毋敢，总是我后边搁来。彼得即个心情就亲像安尼伊伊3遍无认主，所以伊心内艰苦。伊搁听见主捌甲因约束，讲要伫加利利海会好行。所以因来遮要等主，总是哪会敢等无着主？
主毋是甲咱约束讲，伊要先去遮等吗？哪会咱来的时阵拢无伫遮啊？当咱等无主的时阵，无做一点仔代志会真艰苦，所以彼得个招遮讲，来啦来啦，来对我，我要来讨戏啦，恁要甲我斗阵无？遮个嘛对因去。伫咱咧失望听候的时阵，伫个咱挫折的时阵，伫咱失败的时阵，咱就会想讲啊，散去好。咱若想讲散去，就安那输去。但是主要甲咱讲，我的囡仔，我无放杀你，牵条伫我。对主，虽然即个所在，搁一遍讲彼得，伊捌伫遮决定要对主。咱会记哩，主甲西门伫路加福音即个所在讲，你安那囥搁较深的所在，趴梦来讨戏，咱斗阵来读即段经文，请当正人伊伫听上帝的道理的时，耶稣活伫隔年撒勒河边，看见两只船伫湖边，讨戏人离开船的西望，其中一只是西门的。耶稣就去，请伊将船放开开，就坐伫船里，假是正人。讲煞就对西门讲，去放伫深的所在，下网讨鱼，就是伫即个所在，共款伫即个所在经历主，伊是安尼经过，是安尼来回应上帝。但即马佫转来甲共款即个所在，主知咱软心倒退的时阵，会决定讲算，卖啊，佫倒转来老地方好啊。主知咱，主嘛知彼得，所以早就甲伊约束。来，伫即个所在，咱相约，总是即马主还未到啊。因咧等的时阵，主若还未帮咱你，主若还佫爱咱听候的时阵，亲爱兄弟姊妹，咱毋通佫转去老地方，毋好佫回到原点，敢好？咱就爱安尼，敢若迄靠你共款，咱爱靠你，靠主你。虽然我真软弱，主啊，恳求你来帮咱。咱毋好佫转去甲原点，咱就爱有进步。伫共款所在，互主来呼召；来共款的所在，主要来安那，佫一遍，互咱安那，互咱赢；佫一遍，互咱安那，当倒赢起来。虽然世上的人看是输，总是伫个遮，伫个即个失败的所在，主要佫一遍来光照，互咱对软弱中间真侪用助的。伫人，你甲我拢有一个真关键的提比利亚海的软弱，拢有一个，敢若你家己知，甚至你家己毋知，是安那我逐遍拢拄着安尼的人。逐遍拢互骗，我哪毋捌一遍骗别人成功？我哪会逐遍拢互伤害？我哪会逐遍拢伫即项代志跋倒？咱寸改，像风顶落改，寸赢。世上人看咱可能输去，总是咱的主安讲我的囡仔。我要互你输赢，所以咱就爱伫个信用上，咱不断来更新，互咱的心甲主是徛伫同一边的。咱看到彼得伊安那带伊的团队，咱来看这段经文，这节第2节，咱算的，这文道几个？咱来读一遍，来先煞来算哦，请。有西门彼得、多马千通、阿里里的加拿但业、西比泰的囝，佫有学生三角伫即个，安尼有几个？7个。请问除了卖主的12个
剩11个，即摆有7个，其他的咧？其他的无去啊？其他啊若煞去，还是输去啊？剩7个，当7个就是主要来交代因，搁较来接这个接棒人。咱看到多马虽然伊多疑，总是伊伫主国外的时阵，看见主的这个定痕手的时阵，主互定的这个手，伊经历着真正国外的主。哪当也搁较是，伊本来讲，哎哟，这哪会出啥物好的先知啊？伫约翰一书开始的时阵，伊安尼讲哦，总是主知，耶稣甲伊讲，哪当也，你伫无花果树的时阵，我已经看见你。对迄阵开始，这个哪当也，伊就开始有属灵的智慧，心内嘛正直的。搁这个团队，搁较免讲，有听主的，有军队主的，其他的咧，咱拄仔讲其他的咧，其他虽然经历这的，总是因因无去啊，因可能无法度承接这的。彼得本来应该爱带领因，毋是搁互因行旧的路，这是错误的带领。是，亲爱兄弟姊妹，咱拢有当时会行错，特别咱是领导者。我是讲，咱是文道就是有影响力，会当影响别人。咱有当时咱会行毋对路，总是主知，伊会甲咱带倒来。所以毋免惊回应主，讲主啊，我敢通做文道，一定爱，毋是敢通，一定爱真正有影响力，会当影响别人。我迄天听到一个见证，伫拜五，咱的叶青姐讲，住伫因隔壁的州长老，隔壁安尼发挥伊的影响力，来到遮，搁拄着咱90岁阿妹啊，定甲引带伊怎来甲咱中间。是咱每一个拢会当真做有影响力，每一个人拢会当真做领袖，总是咱爱甲人带着。毋好甲人带毋对去，咱爱安怎带？咱爱带人主，爱考虑，咱嘛是考虑哦。对打今仔开始，咱嘛是考虑，阿妹吗？考虑，咱拢是人生中的一个考虑，咱拢是考虑是我的主，你要帮助我。虽然我会软弱，虽然我会对主对甲阵无去，兄弟姊妹，你想看卖？我想。你生命中伫即个教会，你古早捌定看到啥？是啥物人？伊捌来咱遮服侍，诚侪咱的领导者，咱的职事也好，咱身躯边上亲的人，总是伊即马伫倒位？刚好，即马咱有主任牧师、应验牧师过来，咱的事劝传道嘛要转来，甲因拢找转来，毋通阵煞去，阵无去。刚好一个，咱来甲因带倒转来。特别是咱7月福音队，咱的一个夏令营，咱需要真济的同工，咱一个对敲电话，带一个来，过来服侍主，过来军队主。虽然咱有软弱时，主会互咱提醒，安怎提醒？有当时咱讲伤济拢白讲的啊。咱若用讲的有效早就有效啊。所以咱的主真巧，伊毋是用讲的，伊早就知咱的软弱，早就约定最后晚餐就已经约定好啊。我若过外的时阵，要伫加利利海要等你。就是今仔日咱讲的提比利亚海边要等你，因为主要伫即个所在要搁一遍来见过咱，互咱经历。伫个即个经文中间，因搁一遍经历就是，叫我主，阮拄着主太主共款要叫咱爬网落去，就会当掠出足济鱼。这哪会甲咱古早捌经历着共款啊？是主要搁一遍。提醒，讲恁有袂记哩无？古早我安那行神业，我犹原行神业。
这个就是我。后边虽然恁看袂到我，就亲像咱即马，虽然看袂到耶稣，总是咱会当感受到耶稣来扶持咱。耶稣的主爱不变，因为圣经文逐工伫在遮会主拢咧提醒咱，主爱不变，主主动，而且主的管理嘛无改变，甚至赢过遐的专业的渔夫、渔人即个渔夫即个掠鱼的，主是通挖靠的，主的呼召咱也无改变。伊甲彼得讲：会记哩咧，会记哩你安那来经历我无？提醒你要得着人，亲像得着鱼。咱的主就是遮尔贴心，一遍搁一遍讲对啊，阮古早是安那经历的，对啊，是主你就是安尼来帮助阮。咱来读这段今仔日的这段经文，请到就地看见有地刀的炭，顶面有鱼，搁有饼。耶稣甲因讲：着拍下鱼，掠几尾来。西门彼得就去他网上地到对鱼满满，共153尾。鱼虽然多，网也无离。耶稣甲因讲：来食早顿。学生无人敢问伊：你是一谁？因为知伊是主。耶稣到摕饼予伊，鱼也是安尼。耶稣对4人中各活了后，出现予伊的学生看见，这是第3遍。第3摆，搁一遍用鱼甲饼。你若是伫个现场，你会想到啥物代志？鱼甲饼会想到啥物货？迄个生食甲鱼甲饼有关系啥物？对啊，有饼5块饼，2块鱼，而且今日经文那主甲因讲来拍网落去，掠一大堆，而且主上头甲因问啥物？恁有通食无？主已经备办好啥啦？毋是靠恁掠来食，毋是，是主早就安那备办好，主早就安那供应，因为因掠起来了后，看到安那，遐已经有刀的啥物？会，遐已经有鱼伫遐，遐已经有饼伫遐。亲爱兄弟姊妹，咱即马咧烦恼啥物货？咱咧烦恼学牵的吗？咱即马敢若无够硬？咱无够钱，无够满呢，总是咱的主讲，我可以，伊要供应咱。遮个学生转去搁掠鱼，重操旧业，搁掠几波，掠有啊无？没有，咱若要靠咱家己，靠我，咱会无。但是咱若靠你，靠你咧，咱就要甲科瑞共款，豆互主扶持起来。第头一年赢，第2年虽然输，总是毋是输去，安那今年安那，今年搁起来，今年搁冠军。咱毋知明年，但是我相信有一天科瑞靠你的，伊若拄着二担当的代志，亲像林书豪，即马拄着二担当，伊虽然无咧第一线，总是伊有气力来赢过遮的。阿免，兄弟姊妹，你有气力有喜乐赢过遮的无？有，因为主要甲恁伫地，阿妹吗？因为主就是咱的气力，主就是咱的勇气，咱需要主的勇气，因为主已经真细腻，为咱想一切拢备办好啊！主供应咱，主每一遍拢咧提醒，伊是全能的，伊是供应者，伊要互咱对安那对事的中间长到赢。所以，咱经历遮的，我就要来听主。伫心理学家中间，共款拄着真恶担当，伫第2次世界大战，伫个一个希特勒的难民营内面，真侪人拢死亡去。总是会当坚持到最后，尾啊向头放的。你若甲访问，伊拢会甲你讲安那。你是安那会当忍耐甲安尼？
恁来到最后，希特勒放的时阵，你还佫活地，而且你佫有气力，你佫会使见证。即个法兰克·弗兰克，伊就是其中一个。伊做安尼研究，因为伊嘛是犹太人，伊嘛互关过，伊就是安那天条的主。伊变真好的心理学家，伊就发现一个人的生命若有意义，佫较安那艰苦，你就会当坚持到赢的时阵。兄弟姊妹，咱即马有可能拢伫个失败，伫个谷底，总是坚持到最后的，咱就输输啊赢。有人可能毋是输2遍，有人可能输，我负输9遍啦吼，啊，革命10遍，啊，输10遍，啊，应验无输可能爱输70遍。恁有人可能比我较济，有人比我较少，总是伫咱咧听候，伫咱咧输的中间，主要安怎来，互咱赢。即个弗兰克，伊也真有名，一个心理咨商师、心理医生，伊拢安怎来共人斗3工。你若讲啊，我歹活啦，我吼足艰苦的，伊听真正讲哦，你真正足艰苦的啊，你生活哪会拄着遮尔恶淡长的代志啦？啊，规气死的，伊嘛讲哦，遮尔艰苦真的啦，若死去就无啊啦。伊会安怎甲你讲？即个弗兰克，即个心理医师的，伊会讲听讲，你真正足艰苦。啊，伊会甲你问一句讲，啊，你哪还袂要去死？你若去找医生，伊若甲你应安尼，你越头就走的，请你举手。有吼，安尼爱来找上帝啦，考虑考虑吼。啊，但是有90几个人吼，拢对着个是安那，伊下骹迄句甲听完吼，伊安那讲，啊，你哪会无死死？啊，你是安那活到今仔日？下骹即句听完再来死啦，好无？吼，哇，对哦，我遮尔艰苦，几十年，我遮尔艰苦，我是安那活到今仔日嘞？当咱若来想讲啊，我莫活好啊，死就好啊，咱就想着即个 Frank， 伊就讲，你安那对遮尔艰苦活过来，彼得对安那遮尔失败中间活起来。安尼，咱互主来经历的时阵，咱算小主的恩典，就敢若今仔的经文，主一遍搁一遍甲提醒，经历讲古早你有经历过哦。你拍无的时阵，甲今仔日共款拍有哦。你过去枵无食面，我互你5块饼2尾鱼，今仔日嘛互你食较饱哦。当安尼，咱拢有搁想要活落去的时阵，主毋是敢若安尼，主要交代咱，因为主疼咱，咱就爱疼主所疼的。伊要互彼得挑战，嘛要互咱。主讲你疼这比疼这搁较疼我吗？这的是倒位？当然咱知影看会到的，鱼啊、生活的保障啊，供应这的啊。主要甲你搁一遍来讲，主带来即个祝福，毋是敢若你看会见，毋是生活所需要尔，伫人生上所有的一切，主是全方位。主安怎疼彼得，彼得就要安怎来疼主。伊要爱咱全然绝对优先来疼主。这是主互彼得的挑战，伊嘛互伊托付，讲安那牧养我的羊。咱互主疼，咱就爱另外一手，就爱安那，还佫牵一个。吼，主就是安尼，所以主彼得尾也真做啥物？教会的上头啊！开始建立教会，就是伊领受着一手领受主的疼，另外一手咱传落去，牵一个牧养主的羊，交代咱的羊，因为主疼咱，咱嘛爱疼主所疼的，而且咱所供应的爱亲像主一样，爱是全方位，是无条件的，爱疼主一样，总是咱看见今仔经文，咱也知影。一个原文的人，主头一遍甲即个彼得问讲：“你疼我吗？”主甲伊讲的即个疼，是台湾话即个疼，总是彼得甲回答的即个疼，毋是遮尔完全的，是我疼安那，较呢无遐尼完全的。我只是爱我爱甲疼佫无共，疼是我肉挂互你会疼，疼到我会疼。心会疼，迄才是疼啦吼！台湾话足
就水就是安尼。头一遍彼得甲回答，毋是讲主啊，你知我听你，毋是主啊，我爱你。第二遍主阁问彼得讲，你听我吗？彼得阁应啥物？主啊，伊毋敢讲主啊，你知我听你。原文的即个听无共按等值。彼得只有会当回答讲，我无法度完全，我无法度无条件，我无法度牺牲甲主你亲像安尼来听别人。第三遍，咱的主阁问彼得的时阵，就无遐尼悬。伊降落咱的身高，降落甲彼得的高度，你爱我吗？就是咱的主真正爱咱，伊知咱的高度偌济。第三遍，伊就问彼得讲：“你爱我吗？”彼得讲：“主，你知，你敢有毋知？你知我的程度安尼尔。主啊，你知，我抑阁无法度遐尼完全，亲像你遐尼完全，看到迄互我气甲要害去的，我也无法度遐尼疼。主，你知我总是我要安那寸寸啊改，我要寸寸啊赢。主，我要。”输啊赢，是咱的主就是遮尔疼咱哦。伊会因为咱真正做袂到，主要真做咱的帮咱困难。咱经历遮的软弱，兄弟姊妹，咱即马遮真软弱，总是咱若经历主的疼，经历主安那来，互咱有困难，咱才会当真做别人的帮助。但是软弱的。主知，总是咱爱甲主来承认，咱要靠主来得胜，安尼咱会当回应主的听，咱会当听主搁较深。虽然咱可能敢若停留着讲主我爱你，我爱你要我爱的人，总是主你要我听甲敢若挂嘛安尼。主啊，你知，我可能也无法度，总是主要呼召咱，要来帮助咱。咱若愿意亲像安尼去疼人，咱若愿意安尼，主要互咱伫输啊赢，互咱伫失败中会当来经历主，因为主是咱的快乐。咱要讲主我爱你，还是主我听你，主知咱，请咱起立来唱一首歌。讲出咱的祈祷。第二遍咱会唱我听你，搁一遍来。你是我
愿感谢你，你是阮的保护，你是阮的供应。主，你是阮的快乐，主，你是阮的勇气，主，你是阮的一切。主，阮互主你来听，总是主，阮定定亲像彼得一样，阮两心倒退，总是主你知阮，你就主动来帮助阮，你主动来回复阮，你主动来互阮想起。是啊，过去阮安怎来经历你？主是啊，阮要相信你的应允，你的话语。主，阮感谢你，阮要回应你。主，虽然阮可能亲像彼得，阮也阁无法度讲主啊，主啊，你知我只有会当爱你，但是我真正也无法度听你。主，总是你来帮助阮。互阮真侪有应用力的，互阮真侪因为主领受主你的听，主阮就来听阮身躯边的人，甚至听迄落无爱阮的、无听阮的。主，阮感谢你，感谢主你教阮伫地，感谢你知阮，主阮感谢你听阮，超过阮所求所想的。阮安尼恳求感谢，奉主耶稣的名求，阿门。会众请坐。所以咱要来奉献，奉献是基督徒感恩的表现，是出自甘心乐意。假使你无白白奉献的意义，请你用祈祷来表达你的感恩。感谢你，因为你伫十字架顶的功劳，互阮真做永生的愿望。感谢主你，因为听阮这个缘故，也求主你来帮助阮，检查你有了解到阮每一个人的苦难伫倒位，阮的难处伫倒位，所以主，阮常常你圣经也提醒阮讲，阮每一个人的担是轻的，因为阮若我靠着主你是耶稣你的真理的时阵。阮就会较赢着这一切。当阮的奉献，求主来感恩，靠主耶稣基督圣名来求，阿门。会众请坐，这是要请主任牧师来报告。报告大圣，咱要为着三项事来祈祷。头一项，咱要经历完拜仪式，听主的心，咱要也是对主来生活训练。到位。
生的疼来疼阮，伫阮软弱的时阵，你愿用疼来扶持阮，也阮会通克服你所互阮的疼，甲你所想事的困难，会通反败为胜，会通伫阮的心内搁较疼主，通互阮诚做你是阮属的管道，你会来照阮透过这李孝清做这下日的活动，也家长的成长班，透过阮的管道，更较济这无论是小朋友，是家长，更较济到你教会当中可以帮助，你会来祝福阮需要较济困难的中间，做小组长，作为家长是培养来关怀这个无这阮主所行起一切愿意为心愿意献心，伫你面前奉主你来使用的器皿，这应许，愿主祝福，阮用同心的祈祷，为着你的应允，同心祈祷，恳求靠耶稣圣名。咱先来看咱的消息。后礼拜咱要举行第4遍的圣礼典，伫7月初拜六暗时6点，请小员伫501教会议室来召开小会，然后报名要洗礼，伫暗时8点，员到伫501会议室伫遐来问道理。本会伫明年举办的这个以色列的圣地旅游已经剩差2名啦，剩2名，请咱把握机会，后礼拜就无搁再牵即条的消息啦崇拜部伫咱即礼拜5，是一个真要紧的生命的见证会邀请咱来参加祈祷会。即礼拜是由第5区来主理，咱来领受来分享，做这兄弟姊妹因伫生命的经历会通彼此伫遮来激励。看教育部遮有第3季的新眼光读经甲研经的设计已经拢到，后要过尾有要领的，拢到伫1楼伫遐来领来过尾。管导部的报告伫第2点咱伫夏令营有办家长的成长班，毋是干那囡仔来教会，咱阁有家长的成长班，咱也需要做遮的志工咱做伙来关怀，来甲遮的新的朋友来建立关系，也互大人甲囡仔拢会通同伫即个福音的福气。咱伫社区的事工。过来的夏令营差不多要开始有真侪遮的准备咱为着遮的青少年来祝福过来有教会有要布置，互遮的夏令营因会通伫迄个情景下面来领受即个福音圣意到伫因的心。我伫遮咱求主来帮赞，也互遮的社区。囡仔来会通适应，会通有圣神的感动。咱还有名额咱有店会通伫遮来分遮个传单遮个报名表，楼顶招楼骹阿母招阿爸来到伫咱中间做伙来因为阁有家长的成长班来咱伫即个顶礼拜拜5原本有要开即个全人生命教育协会理事会要改伫即礼拜5 6点半伫401教室来召开，请遮个理事注意7月份咱的二孝清的礼拜牧师拄仔就是去伫楼顶伫遐来主理即个礼拜为着遮个升级的升1年升国中升高中。信息了后，伫遐为因洗脚，为因伫遮来祝福嘛祝福因诚做真要紧的一个人甲人中间上帝祝福的管道。后礼拜开始咱的二孝清的礼拜是10点半开始，配合咱台语礼拜安尼较袂差半点钟所以10点半将囡仔送去到楼顶咱来遮做礼拜安尼都。拢会通做伙配合，囡仔嘛较袂迟到这是咱的点名小组
真要紧哦，嘛需要有遮个人才呢。你会晓翕相，会晓有一寡基本遮电脑的吼。啊，咱伫楼骹啊，毋茫会通加入即个服饰。新的人来，咱若鼓励咱拢爱挂名牌啦吼。即个名牌来，就是讲，你是头一遍来，还是你是久久的吼？咱当会通安尼来了解。啊，牧师嘛还阁咧熟悉咱的会友吼，所以你名牌挂咧吼，咱牧师若知影讲你是啥物大名，安尼咧请安叫你的名当较好势安尼吼。所以请咱吼尽量挂即个名牌，因为即马吼外口人入来，咱有人时也毋知吼。过去嘛有碰见咱钱包吼、钱袋所以咱用这来了解，来知影讲咱是属伫羊裤内，还是羊裤外安尼了解啦吼。所以安尼嘛，互咱彼此会当互相熟悉。咱即礼拜六吼，即礼拜六有一个结婚的礼拜。咱张双梅姊妹的第二查囝枝如甲季如这拢真活呢吼，所以因要伫教会来举行结婚的礼拜请咱兄弟姊妹做伙来参加来祝福即对青年人，因会通伫咱做伙关怀教会的面上帝赐满满咱来看。来，过来下面来宾吼，咱来介绍有几位头一遍伫咱中间做伙来敬拜上帝兄弟吼，黄祖月姊妹毋知伫主乐伫楼顶，咱甲欢迎者边仔兄弟来甲握手者，甲欢迎吼。兄弟上帝祝你。另外一位是李嘉颖李嘉颖姊妹伫李嘉颖姐妹先离开先离开。其他毋知佫有头一遍伫咱中间也毋捌甲你介绍过无？好，若无咱来读今仔日的金句，来读两遍，做伙来。已经食早顿，耶稣。西门彼就讲：约翰囝西门，你听我看爷食的吗？因讲：主啊，是你。我听你。早初甲伊讲，是我的羊仔。21章15节，搁一遍。已经食早顿，耶稣甲西门彼就讲：约翰的囝西门，你听我看爷食的吗？因讲。主啊，是你在我听你。耶稣甲伊讲，是我的羊仔囝。约翰福音21章。像咱起立来吟上吟391首，吟诗刷要请老牧师祝祷。甲阮三甲伫地，甲阮同去，对遮去到阮的厝，阮的工作的所在，阮的学校，即个社会每一个角落，每一个需要听，每一个需要仰望的所在，主你互阮带着仰望，互阮带着光是对你遐来的，带着主你所赏赐互阮的一切，主愿主上帝的恩典。天父的疼痛，甲圣神的感动，甲恁伫地，直到永世代无尽。阿门。阿门。为众请坐。
别岛变到了以后甲利息。需要带队的，请到头前，我主席。